以我觉得是今天我们就很荣幸邀请到那个王立焕博士，他是那个大丰机械副董事长，也是现在机械同业工会理监事。为大家介绍一下目前台湾机械产业，要顺便也切入上台湾目前机械产业在电动车这个产业链当中会有什么样的发展？让大家掌声一下。这个非常高兴在这个中午的时间能够在台湾最顶级的这个律师事务所里面，跟各位律师也好、专利师也好，做一些关于台湾机械产业的分享。也感谢季根宇季兄邀请我来，我们是大学同学，不止同学，我们还是室友。我很早就交女朋友了，都会把女朋友带回宿舍。每次我带回来的时候呢，他就知道他应该赶快出去。从以前就有这种默契哦。那首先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在日本东京大学读书，读机械相关的，拿到我的博士学位，然后现在在大丰机器股份有限公司担任副董事长，这个是我们的家族企业，它已经是一个在三重80年的老机械厂。那后面上面这个绿色的东西就是我们的产品，我们专门做这种工业用的大风扇。那它是用在台塑麦寮的工厂里面，或是李长龙化工，或者是中钢等等这种重工业里面的这种风扇。那我也在台湾机械工会里面担任理监事，大概是20年的时间，所以一直都在台湾这个机械产业里面在这边打滚这样子。那因为我有去日本留学。所以机械工会里面呢有个组织叫做台日机械技术与合作联谊会，它的责任就是专门带台湾的机械厂商去日本跟对面的机械厂商做媒合，那我们可以卖零组件给他们，那他们也会来台湾，可能要卖机械设备，那就是这方面的交流的一个架桥的一个工作这样子。那最后一项，机械金刊的社长，这个杂志现在还是每个月有发行纸本杂志跟电子杂志的一个机械产业的媒体平台。最近外销产业怎么样啊？工具机是大家常常会在媒体上面听到的一个产品，但是因为呢，我就想说，今天在现场的人可能不是大家完全都是机械背景的人，甚至有些人可能没有到过机械工厂里面去，所以我就用一点比较简单的方式先跟大家解释一下什么是工具机。这是一台台中精机的工具机，这个工具机要干嘛呢？它这个叫做车床，简单说，这个叫做卧式车床。你们看到这边有一个旋转盘，基本上它的加工就是加工金属的圆棒，把圆棒插在这中间，这个会转动，所以你就看到一个金属的圆棒一直转动。那怎么加工？用一支刀子，很利的刀子，很硬的刀子接触那个圆棒，那你可以想象，它就把圆棒开始切成丝，慢慢切削，那是透过这样的动作，车出你要的一个圆棒的形状。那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加工，可是各位一定会讲说，我在生活中也没看过金属圆棒，这跟我好远，到底这个圆棒到哪里去？圆棒最代表性的应用就是马达的轴，马达会转，对不对？中间那根轴就是一个金属圆棒，那大大小小的马达就是需要各种各样不同的圆棒。好，那你说马达在我生活里面也很陌生，你今天早上来上班。走进大门，电动门打开，上面就有2颗马达。再往前走，电梯口，电梯门打开，也是2颗马达在上面控制那个门。进了电梯，从1楼坐到10楼，上面有一颗50码的马达，把你们这些人拉上来。那走进办公室，好凉哦。外面冷气的压缩机有4台马达，每一个出风口里面都有风扇，都有1台马达。所以你可以想想看。这一层楼马达可能就超过60-70颗，这一栋大楼如果有10层楼，这一栋大楼里面就有700颗马达。你想想看，马达在我们生活中其实是到处都有，只是大家平常看不到它，所以你没有感觉。所以金属加工的圆棒对于这个产业也非常的重要。好，这是一个叫做车床的工具机。应该说，我们吹出来的压力等级不一样，重风机是等于说它的吹出来压力是最低的，相对低，然后再来是鲁氏鼓风机，再来是真空棒，大概有这样子的落差。那这种东西就是用在我刚才讲石化厂，或者是发电厂，
发电厂你要燃煤，你要灌好的空气给它，你要用这个吹进去，然后烧完300-400度的废气，你要用这个设备再把它收集起来，然后到集成设备里面去把那些渣弄掉，你才能够排出去。所以我们就在这种设备大概就是在做这种风的传送，然后集成相关的应用最多，或者是石化的制成上面。那些地方就是我们公司的强项，可以做到一些很特殊的应用。那刚刚讲另外一种鲁氏鼓风机，它的压力就更高。鲁氏鼓风机的应用，很有名的就是废水处理，后段制成最后段废水出来，你要曝气，我们就是用高压的设备把那个空气打到下面去，让它啵上来，做一些这种曝气的动作。那水深可能就是10公尺、12公尺深，你要打得下去。这种曝气，这种高压的曝气是一种应用。另外一种鲁氏鼓风机应用呢，叫做粉粒体输送。哦，简单说，那个红豆从那个印尼运过来一整船的红豆运到台湾来，你要怎么把那些红豆搬到仓库里面去，搬到我们的那个仓储里面去？你是用吸的，所以你要有很高压、接近真空的力量，去把下面的东西全部吸上来。然后这个应用就包括说食品的红豆、稻米，或者是塑胶厂里面的塑胶粒，它是原料。那在搬送这些原料的时候，就需要一台鲁氏鼓风机。好，那如果大家有问题呢，谢谢大家，大家再给黄博士一个掌声。谢谢大家，希望大家能够有所收获，谢谢大家。